这简直是最绝望的死亡方式。男人把一个5吨重的石头放在自己家的床头柜上，然后又把一根线从闹钟上绑到架子腿上。当闹钟响起时，电线就会拉动架子，让石头从高处重重的摔下去。这就是男人专门为自己发明的闹钟，因为他的工作极为特殊，要在黎明前熄灭路灯。但有一天他自己移动了床，却忘记了闹钟，这下可出大事了。当男人还在睡梦中时，闹铃却响了，紧接着下一秒，这群管道工人在修理管道，结果却发生了意外，5个人被突然的水流直接卷进了下水道里。幸运的是，为首的一名瘦小的修理员逃了出来。可当他游上去求救的时候，公司却拒绝提供帮助。没过多久，剩下的几名修理员就因为没有得到及时的营救，因为缺氧而死亡。事后，这个公司被告上了法庭。看多了意外，就不得不羡慕这个老人了。活了200岁，就连死神都带不走。年轻的时候曾坠入冰河，但他活了下来。第2年，他又遭受了一场飞机事故，造成了